没有用，我一顿飞檐走壁，没有用啊，打不着，我就他妈嗖一跳，哎呦我操！你瞅啥？呀呼！来比赛开始。我就还有根扁踹。什么玩意儿？谁扑棱我一下子？下班了？吓你二大爷！人他妈搁这上班了，你搁咋瓢泼大碎的？儒家呀这是？偷袭！我就没事吧？我给你买根冰棍吃啊。偷袭！